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分享沙漠玫瑰。这盆沙漠玫瑰修剪下来的枝头就是扦插在这里，上一期也跟大家分享过，但是呢现在三个枝头都已经冒出了新芽。那么这个新芽呢，我们到底要不要把它给抹掉呢？我们就看一下它有没有扎根，如果扎根的话就不需要给它抹掉，如果没扎根的话我们就要把它抹掉，等到它扎根再让它长芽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枝条都已经冒出了新芽，每三个枝条都冒出了。那么我们是拔一下它有没有扎根，这样子拉拉不动证明它已经扎根了，我们就不需要把它的这个芽点给摘掉。那么接下来我们要怎么做呢？扎根之后长得非常快速，那么在后期的时候呢，我们也要把它移栽。在移栽之前呢，就要把它的根软状快速的老化，这样子我们移栽的话，这个根系就不会受到伤害，也不会折断一些新根。那么我们要怎样做才能把它的根快速的软状，还有就是快速的把它老化呢？可以先用这种磷酸二氢钾。为什么选用磷酸二氢钾呢？它主要的就是以磷钾肥为主，磷元素呢是可以养根促根，钾元素呢可以壮根，让根系快速老化。只要把它的根养壮了，就把它移栽到另一个新的环境里面去，能让它更快的浮盆。那么我们使用磷酸二氢钾，就按照说明书1:1000的比例稀释水给它喷洒，每隔10天给它喷洒一次，这样就有效的能让它促进根系生长，还有就是给它浇灌一点根部。我们给它施用的时候一定要薄肥，不要给它施浓肥，这样就不会伤害到幼小的扦插苗。好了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沙漠玫瑰扦插苗要如何把它的根养壮快速老化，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。